这个也来晚了是吧，这个前面几位朋友的发言都没有听到。说老实话，我刚才坐在后边我就看啊，这个前面呢大家这个嘉宾发言很认真是吧，很努力，很多都做了专门准备，不像我没做准备啊。但是大家听得也很累啊，你想这家伙这个一个人一个人的发言下来，但你没有休息是吧。所以我想的话呢，我们现在是不是我讲一个稍微是吧，换一个角度吧啊，也没准大家能够觉得轻松一点是吧。因为谈文革呢这几天连续不断的啊，光我们这个地方已经不下三场到四场的这个活动了是吧，包括这个前两天我们搞的这个图片展是吧，在座的有些朋友也参加了是吧，不过我们好多年轻人可能还没去过啊，希望大家去看一看是吧，那个是关于文革的一个比较全面的解释吧是吧，虽然那个解释也不能说就是最终定论是吧，这个也是供大家来思考来讨论的。那么我现在想谈文革的话呢，大家可能知道是吧，现在在中国国内关于文革啊50年前发生的这件事情现在是高度争议啊，有各种不同的观点。我说这个争议的话还不说说这个官方的观点，官方大家都知道1981年人家有一个决议，人家叫彻底否定啊。当然大家觉得比较纳闷的就是，你既然彻底否定了，为什么不让大家讨论啊，这是现在的现实啊。用这个前几年的说法的话，我们既不走这个封闭僵化的老路，也不走这个改旗易帜的邪路。所谓这个封闭僵化的老路，指的就是国内有一批朋友是吧啊，我们有时候称之为毛左啊，他们就觉得话呢，中国今天发生的很多问题是当年毛主席都看到了，哎，所以我们现在的话呢，要解决当下的中国，特别是权贵资本的问题，恐怕还得回到毛主席那儿去。当然这个观点的话呢，那当时的这个官方是不认可的。我记得那还是胡锦涛当政时期啊，所以有一个我们不走这个封闭僵化的老路，换言之我们不能回到文革啊，当然我们也不能走改旗易帜的邪路。这指的什么呢？大家知道不知道什么叫改旗易帜的邪路？Yes， 就是现在这帮人主张的东西啊，这叫做改旗易帜的邪路啊，这个也不行是吧。所以站在官方，他是左右各50大板他都不干是吧。这是我说的前几年，当然最近这几年是有变化的，如果一会有机会咱们可以再说是吧。那么我之所以要提到这一段，其实我是想提醒大家啊，我们当然今天在这儿大家的基本观点都差不多是吧，都是讲走宪政民主的嘛对吧。我想我们在座的这些个朋友们可能也都差不多，否则的话你不一定坐在这儿来听是吧，连篇累牍的听这么多人的发言是吧。用个套用一个文革时期的词儿，这叫做什么呢？这叫做口诛笔伐，开展革命大批判。那批判谁？批判党国专制主义是吧，批判文革是吧，否定文革，这个大的立场大家都是一致的。但是呢，我觉得我们还是得寻求一点对话啊，换句话说，对刚才我提到的像毛左的那些朋友的那种观点，我们要对人家有一个回应啊，要有一个回应。人家说了，说这个毛主席当年并不见得全错呀，啊，甚至毛主席还很伟大呀，你看看是吧？当时建国刚17年，啊，他就发现了，说这共产党的这个问题很严重，是吧？资产阶级就在共产党内，啊，这些人要走资本主义，要搞修正主义。啊，所以要搞文革，啊，要把他们掀掉，啊，那后来的话呢？文革以后，文革结束以后，改革开放30多年，到现在，大家都知道，中国今天的最大问题是什么呢？至少让老百姓深恶痛绝的问题，权贵资本，啊，权贵资本泛滥，是吧？泛滥到大家听到什么都不觉得奇怪了，听到什么都不觉得惊奇了，到这么一个程度。那么毛左的朋友就说了，说这正好证明当年文化革命搞的是对的，他本来就是要走那些个整那些走资派的，整那些特权阶级的。当然我们不少的自由派的朋友的话呢，可能根本就否定这个说法，说毛当年哪有什么搞什么走资派的，走资派哪有啊，那不过是他是为了打倒政敌，巩固他的权力，找的那么一个说辞而已，
毛泽东这钱还腐败的一塌糊涂啊，这是我们现在的一些朋友的观点啊。当然这么一个讲法的话呢，大概那些个毛左的朋友他听了他就不服气了啊。那你说毛主席当年这个什么搞这个文化大革命是吧，搞继续革命，批判左派是假的，没那么回事，但是有些事实你们不好否认。因为毛泽东的确在50年代就开始，比如说他的强调是吧，干活你要下去劳动，你要和这个工人在一起啊，所谓鞍钢宪法。我们现在有些新左派的话呢，拿着这个都会说啊，你看当年毛泽东还是蛮英明的啊。我们倒不见得非得像什么这个崔志远一类的新左派说，在这个意义上肯定当年的鞍钢宪法。但是有一条我觉得我们要肯定，就是毛当年搞的这道洞里面那、啊、让这个干部都下去啊，要去参加劳动啊，要去和这个工人结合啊，这个而且你下级劳动还不是假的，要背着破盖卷到农村，你要跟老乡叫同吃同住啊，这套东西你不能说它完全是假的。再比如说是吧，60年代的话呢，他曾经这个对这个什么特权问题啊，什么什么这个城市老爷部啊是吧，这些东西他很反感啊，对这个卫生部是吧，不派农这个啊这个医生去下乡啊，他也有意见啊，甚至他就搞军衔制，他觉得也不行啊。55年的话搞军衔制，每个人的话这个都有一个肩章，有个领章是吧，他说这东西你看看走到哪儿，你多大的官一眼就清楚啊，脱离群众是吧，造成特权，造成等级不好啊。所以65年他能把军衔制他给撤掉了。你看看文革当中是吧，当年的那些个照片也好，图片也好，摄像也好，当时的解放军都一样的，穿的都是就是军装是吧，然后这是这两个领章上什么也没有，据说是就是两面红旗，然后上面一颗星就完事了啊。但这些情况的话当时也确实都是实际啊，也都发生过这样的事情啊。如何去解释啊，这是一个问题啊。我们现在在谈这个当年那段历史的时候，这些问题往往被大家忽略，其实他们都构成了历史演进过程当中的一些个要素。这算一条吧啊。再给大家举个例子啊，就是刚才这个金钟先生提到的这个国际的这个背景啊。60年代毛泽东发动文革之前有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背景，就是中国的反修防修啊。当然什么叫做修正主义，刚才金钟先生做了一些解释啊，我再做一点补充啊。修正主义这个词呢，本来在第二国际，也就是19世纪后期的时候，当时的那些个所谓一些个思想家，波尔斯坦的考斯基啊是吧，他们是对马克思的原教旨的那些个暴力革命的思想，他提出了一些修正，认为世界已经变了是吧，不搞暴力革命，和平掌握社会主义也是可能的是吧。但是这种观点的话被后来的列宁这一批更激进的马克思主义者批判为是修正主义啊。但是这个词呢是过去的概念了，到了20世纪50年代60年代，毛泽东所批判的说苏联你变修了，什么意思？两个意思啊。一个，在国际场合毛泽东认为呢，苏联人在跟美国搞缓和啊，他忘记了他世界革命的责任，这是一条啊。63年到64年，当时中共中央连续发了9篇文章评论啊，这个苏共中央公开信，就是苏共中央写给中国中共中央的公开信。那评论的里面的话呢，他就在强调说，你在国际上你搞缓和是吧，你跟美帝国主义串通一气，你忘记了你自己国际共产主义运动的使命，你也忘记了你这个要成为世界革命的领导者的责任。这算第一条，修正主义的第一个意思，这个意思。第二个意思就是认为苏联在国内，他说你搞那点糟东西，搞物质刺激，搞奖金挂帅，最后导致你这个大家一心想就看钱，别的啥都不知道，说把我们的干活全腐蚀，哎，出现了一批特权主义，一批特权阶层，这是国内的修正主义的概念。9评里面第三评的标题就叫做南斯拉夫是社会主义国家吗？南斯拉夫啊，当年搞工人自治
也搞这个奖金挂帅物质自信。但是这套东西的话呢，在毛泽东的解读里边认为这些东西都是修正主义。所以修正主义在20世纪60年代的中国共产党的语境当中有它很明确的概念，有它很明确的意思。换句话说呢，那么如果我们把这些个材料全部考虑进来，全部纳入我们的研究视野，你会发现当年的毛泽东啊，也包括其他的一些这个中共的领导人，那么他们在解释这个问题，在理解这个问题的时候的话呢，这大概构成了他们的某种逻辑链条。换句话说，说他们当时提出的这个反修防修的命题，这个问题，在他们那儿不是个假命题。而且，如果我们从这个历史发展演进的自然过程来看，这个问题大概也不是个假命题。因为大家知道，说共产党1949年夺取政权了，夺取政权以后，他建立的是一个形式上似乎是多党的，是吧？实际上是共产党一党执政的，啊，这么一个体制。那这个体制里边的话，当然按照我们自由主义的啊宪政民主理论的角度来看，它是缺乏制约的，它是缺乏监督的，啊，因为它不允许自由结社，不允许言论自由，不许对共产党提出批评，是吧？那在这个情况之下的话呢，可以说一个党作为一个执政者，它发生腐败、发生蜕变，几乎是必然的。那么。在这个意义上，我们可以讲这个命题本身并不是一个假命题，但是毛泽东解决这个问题的方式被历史证明是完全错了。因为他觉得这个问题的话呢，他没有像我们现在这儿理解似的说是因为你共产党要独裁一党专政，你权力得不到监督，所以才会有腐败。他不那么解释问题。他觉得是什么呢？这是阶级敌人在破坏，这是阶级敌人使用糖衣炮弹来腐蚀我们。哎，所以他引出了一套阶级妖魔化的东西来，这就造成了文革当中不但是那些个走资派那被这个打倒了，是吧？而且许许多多的所谓地府反坏在文革当中也受到冲击，死了很多人，是吧？那么死了很多人的原因，一个是因为他们天生按照这样一个政权的定义，他就是政治贱民，而且在于这些人还背着一个包袱，因为他们要扶持共产党。所以这么一个背景的话呢，大家要看到，你就知道了，是吧？当年毛泽东这个文革到最后折腾来折腾去，他最后肯定是失败的，是因为他没有找到造成共产党退化变质的真正的原因。这也是我们今天要强调这个问题的意义所在。那么后来哦，如果在因为刚才已经打铃了，说我不能再展开这个话题，是吧？后来的邓小平他们上来以后的话呢，其实他是完全把这个问题回避了。哎，大家注意，他完全把这个问题回避了，啊，他把当年本来还是一个有意义的命题，他就完全不谈了，不谈当然也有他的道理。我专门写过文章分析这个问题，啊，但是我们现在作为这个，我们这个站在自由主义立场上，站在宪政主义立场上，我们在反思这段历史的时候，我们不能把这个问题简单化，这样我们才有助于说服那些个毛派的朋友，平心静气的来理解这个问题。好，我就说这么多。